你好呀。哦，他不好了，稍等一下，我给他使用个复活卡。啊，复活回来了。大东非鼹鼠，生于大东非，长于大东非，也死于大东非。死得透透的了。别看这家伙长得其貌不扬，其实他确实长得不咋地。脑袋长得大大的，其实脑子空空的；耳朵长得小小的，其实听力棒棒的；眼睛长得高高的，其实是真的瞎。常年吃素，身材暴富，一看就是行走的五花肉。于是埃塞俄比亚狼心动了。像云端。埃塞俄比亚狼属性虽是狼，长得却像村口小黄。这天上午，作为狼中的濒危物种的他们，在与伙伴们例行腻腻歪歪之后，告别在家带娃的雌性头狼，就三五成群踏上了找肉的征程。虽然全军出击，最后却各奔东西，毕竟每头狼都是独立的个体，都有自己独爱的打猎方式。比如这头狼，他坚信认真躺平一定会赢，于是饭来了，饭来了。哦，饭又走了。抽刀断水更流，鼹鼠可遇不可求。这个方法不错，下次别再用了。不行，人一时风平浪静，转个身越想越气。我埃塞俄比亚狼绝不能轻易放弃。只要功夫深，铁柱磨成，好吧，磨不成针了。再来一下，好吧，吃土算了。呸！真是永远年轻，永远在大白天发神经。这头狼就不一样了，它很沉稳，沉稳得很稳。大东非鼹鼠的感官十分发达，那么只要它这么近了，阿悄的挪，再挪，很好，没鼠注意，再挪，机会来了，齐百草就是现在。空调吹多了得病，闲事管多了要命。你喜欢通风报信，那就让你没命。个鬼，百密一疏，只要耐心他就输。Oh no！ 在这里，默默为我们的大东非鼹鼠点上蜡烛。